他带我到店那里量墙柱，这面厚六肘，那面厚六肘，宽窄与桧木相同。门口宽十肘，门两旁，这边五肘，那边五肘。他量殿长四十肘，宽二十肘。他到内殿量墙柱，各厚二肘，门口宽六肘，门两旁各宽七肘。他量内殿长二十肘，宽二十肘。他对我说，这是至圣所。他又量殿墙厚六肘，围着殿有旁屋，各宽四肘。旁屋有三层，层叠而上，每层排列三十间。旁屋的梁木搁在殿墙坎上，免得插入殿墙。这围殿的旁屋越高越宽，因旁屋围殿悬叠而上，所以越上越宽，从下一层，由中一层到上一层。我又见围着殿有高月台，旁屋的根基高足一竿，就是六大肘。旁屋的外墙厚五肘，旁屋之外还有余地。在旁屋与对面的房屋中间有空地，宽二十肘。旁屋的门都向余地，一门向北，一门向南，周围的余地宽五肘。在西面空地之后有房子，宽七十肘，长九十肘，墙四围厚五肘。这样他量殿长一百肘，又量空地和那房子并墙，共长一百肘。殿的前面和两旁的空地宽一百肘。他量空地后面的那房子，并两旁的楼廊，共长一百肘。内殿、院廊、门槛、严谨的窗棂，并对着门槛的三层楼廊，从地到窗棂，窗棂都有壁子，直到门以上，就是到内殿和外殿内外四围墙壁，都按尺寸用木板遮蔽。墙上雕刻基路伯和棕树，每二基路伯中间有一棵棕树，每基路伯有二脸。这边有人脸向着棕树，那边有狮子脸向着棕树，殿内周围都是如此。从地至门以上都有基路伯和棕树，殿墙就是这样。殿的门柱是方的，至圣所的前面形状和殿的形状一样。坛是木头做的，高三肘，长二肘。坛脚和坛面并四旁都是木头做的。他对我说，这是耶和华面前的桌子。殿和至圣所的门各有两扇，每扇分两扇，这两扇是折叠的。这边门分两扇，那边门也分两扇。殿的门扇上雕刻基路伯和棕树，与刻在墙上的一般。在外头廊前有木剑，廊这边那边都有严谨的窗棂和棕树，殿的旁屋和剑就是这样。